马路车来车往，一名女骑士行经电线杆旁，突然摔车，人车滑行数公尺，骑士痛到站不起来。 原来39岁女骑士勾到脱落电线，伤势严重，血流不止，安全帽、车道血迹斑斑，后续紧急送医抢救，仍在治疗中。 台电人员互报也赶到现场，顶着大风进行抢修，避免再有人被波及。季节性要小心，因为它有时候侧风它太强的话，会害人家跌倒。事发在台中沙鹿区，这名女骑士早上8点多正要前往上班途中，没想到遭遇横祸。同一时间，也有一名重机车男骑士也被扫落，所幸无生命安危。台湾沿海刮起强风，台中海线早上测得最大11级阵风，梧栖区有名老翁骑车。 也被大楼风切效应吹到对向撞击分隔岛，致双方驾驶皆摔车后受伤，无生命危险。2位机车驾驶经酒测后均无酒驾情事。 中央气象署发布路上强风特报，苗栗竹南台积电厂区也有骑士被怪风吹到自撞，摔车翻滚一圈，彰化则发生见血意外。 怪风把6楼窗户吹破，玻璃碎片喷飞，大楼员工徒步经过被砸伤，狂流血。风太大，把它吹到破掉。伊想讲伊是内底主管，然后伊就落来咧指挥，伊唔知个对地个落落来给受。我后脑勺有撕裂伤，以及左小腿撕裂伤。东北季风来袭，各地刮起强风，民众外出恐怕要再三注意，以免被吹出意外。3新闻综合报道。